今天的华人足迹，我继续为您讲述张弼士的故事。张弼士致富后，没有陶醉于安逸的生活，他时刻挂念着祖国。当时的中国是国弱民穷，经常受到外强欺辱。张弼士尽自己的努力维护华人的尊严，表现出强烈的爱国主义情怀。广东华侨博物馆珍藏着2张珍贵的轮船公司营业执照，这就是张弼士创办轮船公司的历史见证。张弼士最初为什么要创建轮船公司呢？这其中还有一段鲜为人知的故事。19世纪90年代，张弼士担任清政府驻新加坡总领事。一天，他准备从新加坡去到香港回国。当时的轮船公司都由洋人经营，张弼士只能乘坐外轮。同行有2位高级职员和1名德籍私人医生。仆人按照吩咐去买头等舱船票，不久就回来禀报说，船票买回来了，不过只买了1张头等舱船票。张弼士感到很纳闷，难道头等舱船票都卖光了吗？仆人连忙解释说，不是，这家德国轮船公司规定，华人不准坐头等舱，只有德籍医生可以乘坐，所以只卖给1张头等舱船票。张弼士闻言勃然大怒，这也太欺辱华人了。于是他决定创办轮船公司，与这家德国轮船公司进行竞争，为华人争这口气。不久，张弼士创办了广福、裕昌2家轮船公司。在这之前，他在西文国家的报刊上刊登广告，宣布要办轮船公司，专载华人华货，半价取售。德国公司知道张弼士是华侨巨商，那么他们败下阵来，派人登门道歉，并且表示将华人不能坐头等舱的不平等的条款加以取消。后来张弼士的远洋运输公司越做越大，到了1911年，70岁的张弼士老骥伏枥，又开始筹划创办中美轮船股份有限公司，总资本1000万银元，中美各半，这就是招股简章。公司准备在英国建造一艘8600吨大轮船，开展中美海运贸易。由于张弼士突然病逝，中美轮船公司不幸半途夭折。还有一次，张弼士乘外国轮船到马来亚槟城办理商务，途中他拿出一本海国图志，认真阅读起来。坐在旁边的是一位具有绅士风度的英国商人，他对海国图志产生了兴趣，借据翻阅了一下，用蔑视的口吻说了一句：“中国人懂什么学问？”这句话被张弼士听到了。张弼士十分气愤，他用英文义正言辞地说：“你们英国人在南洋来创办公司，有政府的支持，竟有领事馆的保护，原有舰队的做后盾，亏了本，政府还可以补贴，我们没有这些。但是，即便如此，我要和你打赌，我们都去20万英镑，创办同一家这个公司，5年为期。假如我输了，我甘愿让车子把我压死，你输了怎么办？你自己决定。”英国人听后瞠目结舌，哑口无言。华人听说了这件事儿，无不拍手称快，赞扬张弼士有中华民族的骨气。今天的华人足迹节目，我继续来为您讲述张弼士的故事。张弼士一直想为国家效力，
由于清政府先前对华侨采取漠视的态度，张弼士没有找到机会。1892年，清政府废除海禁政策，允许华侨回国。就在这一年，驻英国公使龚兆苑途经马来西亚槟城，见到了张弼士。这次的会见成为张弼士人生的又一个转折点。1892年，清政府驻英国公使龚兆苑途经马来亚槟城，见到了张弼士。两人一见如故，促膝谈心，大有相见恨晚的感觉。龚兆苑问张弼士，洋人用什么办法让南洋诸岛兴盛起来的？张弼士借用《史记·霍直列传》中的内容，讲述了洋人采取的办法。西洋人的经商办法，《史记·霍直列传》早已讲过了，就是因人因地制宜，力道教诲，使人罗氏勤工，工农商都兴旺了，上可富国，下可富家。西洋人还懂得用货币贸易这个使它流通，洋人呢兴商获利。龚兆苑又问张弼士：“你致富有什么秘诀吗？”张弼士把自己的致富经验概括为16个字：人弃我取，人取我予，珍贵犯贱，操齐治营。这16个字包含着什么意思呢？人弃我取，人取我予，是战国时期魏国的大商人北归采取的经商办法。就是说，当别人抛售商品时，我买进；当别人求购商品时，我卖出，一切顺其自然。所谓珍贵犯贱，是那个春秋末期这个越国大夫陶鞠公的经商理念。就是说，当商品价格涨到极致的时候，要果断的出售；当商品价格降到最低的时候，要像珠宝一样的把它买进。龚兆苑听后紧紧握住张弼士的手，赞扬张弼士是天下奇才。龚兆苑又迫不及待地问：“现在国家贫弱，你愿意报效国家吗？”张弼士斩钉截铁地回答：“我早就怀有此志。”龚兆苑回国后，向光绪皇帝慈禧太后禀报，竭力举荐张弼士，认为此人可以委以重任。1893年，张弼士被朝廷任命为驻马来亚槟城副领事，不久升任驻新加坡总领事，成为一商一官、一身2任的实业家。人们称他红顶商人。在此之前，荷兰殖民政府要委任张弼士官职，都被张弼士婉言谢绝了。这次，张弼士愉快地接受了清政府任命。人们问他为什么，他的回答铿锵有力：“吾华人，当为祖国效力。”走上仕途后，张弼士把南洋的事业委托给挂沙人管理，把主要精力都放在保护华侨利益、振兴国内实业上。早年的华侨大多都以地域或者宗亲分成不同帮派，他们之间经常因为利益产生矛盾，造成不和。因为没有统一的组织，无法一致对外维护华商和华侨的合法权益。在张弼士的筹划推动下，1906年3月，新加坡华商联合起来，成立了海外第一家华人商会——新加坡中华商务总会。建会之初，会员就达到600人，张弼士被推选为总董。后来，新加坡中华商务总会更名为新加坡中华总商会。直到今天，新加坡中华总商会依然在华人社会发挥着重要作用。重视教育是中华民族的优良传统。20世纪以前，海外华侨教育处于私塾阶段。
1904年，张弼士以清廷南洋管学大臣的身份，在南洋华人社会倡导新式教育，筹划在马来亚槟城建设海外第一所采用新式教育的华侨学校。19世纪末期，洋人创办的学校已经在南洋出现，然而整个南洋却没有一所新式教育的华侨学校。张弼士在海外拼搏几十年，深知教育的重要。1904年，他在马来亚槟城倡导新式教育，筹划建立中华学校。他大声呼吁，国家近来贫弱之故，皆由于人才不出，人才不出，皆由于学校不兴。张弼士把创办中华学校的事上奏朝廷，请求赏赐匾额。光绪皇帝得知喜讯，非常高兴，御书匾额一方，上书“生教难继”4个大字，并且赏赐图书集成1套。1905年，光绪皇帝御书的匾额和赏赐的图书集成运到马来亚。张弼士以首任槟城副领事和南洋管学大臣的身份，亲自到学校宣读皇帝的上谕，主持了挂匾和藏书典礼。那么在这次会上呢，张弼士自己捐了5万大洋给这个学校做办学经费，而且还承担每年1500大洋的常年经费。在他带领下，当时当场就募集到10几万的办学资金。建校之初，中华学校设经学、国文、外语、历史、地理、算术、物理、美术、体操课程，中西兼顾，培养各类人才。中华学校是南洋地区第一所由华人创办的新式学校，张弼士也成为在南洋创办新式华侨教育的第1人。中华学校开办后，世界各地的华侨纷纷效仿，新式华侨学校像雨后春笋一样建立起来，华侨教育蓬勃发展。张弼士身在海外，却时刻牵挂着家乡的教育，特别是大山里的客家孩子。他知道客家孩子最需要的是教育。张弼士在汕头购买了100多间店铺，店铺的物业收入用于建设御善堂。这个善堂干什么呢？就是给乡下的这些客家子弟读书，赞助他们读书，鼓励他们读书。中山大学校园里有一座用张弼士名字命名的教学楼。如今，这里是中山大学社会学与人类学学院。1919年，当时的岭南大学决定建设华侨学校，招收海外华侨学生，补习后进入各科学习，但建校经费还没有着落。当时张弼士已经去世，他的夫人张朱润之得知消息，决定以张弼士的名义捐资建校，完成他的遗愿。建学校需要8万大洋，张弼士的夫人出资7万大洋，其余的1万大洋由海外10位华侨领袖每人出1000块大洋，凑足了建校经费。2年后，学校建成，成为广州第一所专门招收华侨学生的学校。为了纪念张弼士，这座教学楼用张弼士的名字命名，现在已成为广东省文物保护单位。